难得这么爱你舒适。在下次漩涡到来之前，还有12个时辰。现在能做的，就只有慢慢等待了。我希望漩涡不要来，永远都不要来。我啊，以前老是幻想。幻想我们老了之后会怎么样？会不会生孩子？孩子会长得像谁？其实我曾经是很鄙视这种无聊天真的女人心的，因为我觉得，既要点灯，那就应当是铁石心肠，义无反顾，死得痛快干净才对。谁知道，曾经鄙视的幻想，倒好像成了一种遥不可及的期望呢。不过没关系。我们还有很长的时间，就当这辈子我们是在一起的。你说你好好的，当什么灯芯啊？灵灯只能容纳4个厘米，你进去不怕把它挤爆了？你是从什么时候爱上我的？你还真是没皮没脸的。是那天星空下，我说一切都会陪你的时候，还是为你花起眼功，让你找回自己的时候。是每一刻啊。最清楚，时间是无用的东西。只要我们在一起，只要没到黄泉地府和鬼把我们深深的拽开，只要死亡没有先带走我，我们就是幸福。记得每个字都是只守护你的样子，从今往后你却总会姗姗来迟，飞舞着转瞬即逝，昙花一现与即逝又盛开的字，绚烂了曾经化作诗，几百成年天恩赐都像生死任由光阴来发丝，卷用人生念离枝。
傅秋云，我会对你负责的。撒什么娇嘛？这要换作是别人，还以为我占便宜了呢。告诉我，别人是谁？怎么会有别人？没有别人，只有我一个人。凭什么呀？就凭我在你还不知道我的时候，就这样看着你了。那。看一个人这么久是什么感觉？腻不腻？是有点。男人都一样，不管是人还是神仙，都是负心汉。就是负心汉，你还这么喜欢？谁喜欢你了？不知道是谁说的，说每一刻都喜欢我。小春，你真的很美。刚刚帮哥打开的时候，我感觉海水都是粉红色的。笨蛋，那海水怎么可能是粉红色的？我能帮你除尽妖邪，让你什么都不用想，什么都不用做，就像现在这样乖乖地躺在我的怀里。